大漂亮的飞行员差点就吓尿了。他往下边一看，我靠，这才仅仅不到1年的时间，熊猫竟然在南沙这儿造了7个人工岛，还在岛上部署了轰7-9防空导弹、鹰击12反舰导弹，甚至在跑道上看到了轰6和空警200预警机，旁边还有机库，机库里边有啥型号的飞机也不难猜。这相当于熊猫在南海部署了几艘固定航空母舰，再配合东风导弹，熊猫在南海已经立于不败之地。自从大漂亮航母从南海撤走之后，熊猫的腰杆子一下子就硬起来了。如果说南海对峙之前，熊猫对大漂亮还有点忐忑，对峙结束之后，熊猫彻底看清了大漂亮的真实面目。确实像教员说的那样，一切反动派都是纸老虎，这大漂亮给的机会他也不中用啊。于是熊猫开始了 MVP 结算名场面。熊猫把在南海有利益的各方都叫到一起开了个会，参会的都有谁呢？就是之前跟着大漂亮屁股后边的那一票，小飞、小月、小马、小来他们几个。这几个接到开会通知都吓坏了，因为他们明白大漂亮都被赶走了，剩下他们这些小鱼小虾，熊猫还不是随便拿捏，清蒸还是红烧完全看心情。其中最忐忑的当属小飞新任扛把子老杜，因为之前这段时间就属他们家闹腾的最欢，老杜心里把前任阿基诺3世骂了10000遍，心想你个挨千刀的，你他喵的拿了好处跑了，给我留下一堆烂摊子，不但把熊猫惹急眼了，还欠了一屁股债。之前搞的那个临时仲裁庭，所有费用加在一起花了接近3000万美金，除了大漂亮垫付的500万，还欠着2000多万呢。律师团队那边一直催着要钱，我这刚上任就得替你还饥荒。老杜越想越来气，碰巧了，这个时候大漂亮家那个奥黑竟然公开指责老杜，说他在之前当市长期间禁毒处决毒贩是侵犯人权。老杜正一肚子火没地方撒呢，奥黑撞枪口上了。2016年9月5日，老杜在参加东盟峰会前的记者招待会上公开大骂奥黑，你必须尊重我，不能丢给我一堆问题和声明，你个婊子养的，我将在东盟论坛上狠狠地骂你。一句婊子养的让奥黑彻底破防了。本打算借着东盟峰会的时机与老杜唠一唠，这一下子直接不欢而散。好在奥黑2017年初就卸任了，否则这俩人指不定还能闹出什么名场面来。咱们继续回到熊猫开会的事。熊猫看着下边这些战战兢兢的小月、小飞他们，清了清嗓子，声音很和蔼地说，俗话说啊，远亲不如近邻，咱们都是好邻居，我都在这儿住了几千年了，南海这片地方一直都是我的，后来你们搬来了，咱们一直相处的也不错，是不？之前你们都在这儿占了一些岛礁，我也没说啥，和平共处嘛，有钱大家一起赚。但是呢，咱也不能被外人给挑拨离间了。你看之前一段时间闹得就很不愉快，是不是啊，小飞？小飞这冷汗瞬间就下来了，只能低头听着。其他几个也是大气儿都不敢喘，他们都明白，靠山大漂亮都被赶走了，这时候熊猫说啥他们都得忍着。熊猫看敲打的差不多了，也就没有再继续追究，接着说，我看啊，这南海的规矩得重新立一立了，无规矩不成方圆嘛，免得日后再因为点啥事儿闹得大家不愉快，你们说是不是？这几个赶紧点头附和，说对对对，您说的都对。那我就先说说我的想法。第一，你们几家现有的已经有人居住的岛就维持现状，但是没人住的暗礁谁都不许再去占了。第二，咱们之间的事情咱们自己商量着来，谁也别找外人帮忙，尤其是那个大漂亮，你们都离他远点，这家伙坏事干多了容易遭雷劈，你们小心雷劈歪了，伤到你们就不好了。第三，你们各家渔民来南海捕鱼必须得来我这办证，经过我的允许才行。我先说这么多，你们看看有没有啥补充的。熊猫这话一出，下边这几位脸色各异，都各怀鬼胎。为啥呢？那咱们得先看看南海当下的格局是什么样的。南海很大，总面积356万平方公里，其中属于熊猫的领土，也就是9段线以内的约210万平方公里。这里边又分为4大群岛，东沙、西沙、中沙和南沙。其中中沙群岛被台湾省占着，家长没有抢孩子东西的道理，反正连孩子都是自己。西沙群岛经过1974年的西沙海战，已经全部被熊猫收回。中沙群岛唯一露出水面的岛礁是黄岩岛，前面咱们讲过，2012年开始就已经被熊猫实控，其他的暗礁也都在熊猫的控制下。那就剩下南沙群岛了。南沙群岛大大小小的岛礁、沙洲之类的，一共230多个，是南海最庞大的一个群岛。
也是目前被东南亚各国侵占最多的。在这儿，咱们先明确一个概念，什么是岛，什么是礁？很多朋友搞不清它们有什么区别，它们分别有什么权益，为啥大家都在争？首先咱说一下啥叫岛，岛就是海水在最高潮时还能露出水面，并且上边还能住人，这样的叫岛。岛可以享有12海里的领海，还有200海里的专属经济区，你看这权益有多大？所以大家都争。比如黄岩岛，咱们都失控10几年了，但是小飞还有非分之想，时不时的来搞事儿。咱们再说一下啥是礁，礁也得是海水最高潮时能露出水面，但是呢，它露出的部分比较小，只有个小尖尖，上面没法住人，它只有领海，没有专属经济区。但是呢，有时候大自然鬼斧神工，礁慢慢的也能长成岛，比如熊猫的永暑礁、铸币礁，几个月时间就自己发育到成年了，上边还长了机场、雷达站，这玩意儿有时候你不得不佩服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剩下的沙、暗礁之类的，海水最低潮的时候，它们也不能露出水面，这种就不享有任何权益了。了解完这些概念之后，咱们再回过头来看看开会的这哥4个在南海都占了哪些岛礁。首先咱来说小月，刚才熊猫立完规矩之后，就属它反应最大，小国更更着，一脸不服气的样子。那这是为啥呢？因为它的损失最大。你别看一直以来小飞闹得最起劲儿，实际上在南海得利最多的不是它，而是一直闷声发大财的小月。小月这个家伙吧，被熊猫在海上和陆地上修理过几次之后，学聪明了。他不跟熊猫发生正面冲突，都是暗地里搞事情，比如偷偷的填海造陆啊之类的。小月在南沙一共占了29个岛礁，上边都有人居住，其中几个大一点的还修建了机场、雷达站啥的。除了这29个有人的以外，小月还占了几十个礁、沙之类的。那熊猫一句话，意思就是把这几十个礁都收回去。那小月心里肯定不服气，这些礁虽然目前看没啥权益，但是保不准哪天它就能长大呢，到时候就可以申请领海了。这几十个礁那得申请多大的领海呀？那小月能不心疼吗？熊猫把小月的表情看在眼里，明白他心里是咋想的，所以呢，决定敲打敲打他。熊猫说：“小月啊，我知道你心里不服气，但是呢，你也别觉得我欺负你，你不同意也可以。反正我家广西那边前几天报上来说电网需要维修，可能要停电个10天半个月的。你看天气这么热，那工人干活慢，停电个1-2个月也是有可能。另外呢，小简找过我好几次了，想让我帮他在湄公河上修一条运河，我正考虑要不要帮他呢。”那小月听完，更着的脖子终于软下来了。他也明白熊猫这是赤果果的威胁，但是没办法呀，这2点都抓住他的命脉了，他不得不从，因此只能不情不愿的点点头，承认了熊猫的安排。熊猫见状很满意，然后笑呵呵的说：“小月，我家东南那边有些服装厂、纺织厂啥的，最近准备搬迁，你看你有没有兴趣接手啊？”小月一听这个就来劲儿了，使劲点头：“要，我都要，煎饼果子来一套。”熊猫笑笑不语，对这种小国就得恩威并施，打一巴掌给个甜枣，这样他才能消停。收拾完小月这个刺头之后，接下来就轮到小马和小来了。这俩平时存在感不强，小马占着5个礁，小来占了1个。他们俩都穷得叮当响，因此都没咋扩建。每个上边有个那种铁皮房，3个月就腐蚀没了，得换一批新的。在上边生活的人活受罪，特别难受。早些年熊猫家的人在上边守岛也是这种生活条件，十分艰苦。好在咱们现在富裕了，填海造陆之后，生活条件有了很大的改善。小马、小来他们也是同样的待遇，除了这6个礁没动，其他的占领的一些暗礁啥的全部没收。那小月都被收拾得服服帖帖的，这俩自然不敢有意见，只能照办。最后轮到小飞表态了，按理说反应最大的应该就是他，因为这一系列的事儿都是他挑起来的。但是呢，6月30日，小飞的前任猴王阿基诺3世到期下台了。新上来的这个老杜是个明眼人，他一上台就开始缓和和熊猫的关系。在仲裁结果出来之前，他就发表讲话说，即使仲裁结果对小飞有利，他也不会去执行，而是要与熊猫进行友好的协商来解决问题，并且把熊猫作为他当选后第一个出访的对象。老杜都这么懂事了，熊猫也不好意思再收拾小飞，因此小飞的待遇和前面几家一样，除了现有人生活的9个岛礁，其他的全部收回，并且熊猫还对老杜一份夸奖，说你之前禁毒行动干得非常漂亮，对于毒贩就应该这么往死里弄，不要听大漂亮家的奥黑在那胡咧咧，打击毒贩还侵犯人权，
那还有王法吗？听到熊猫这么说，老杜一颗悬着的心终于落下了，心想熊猫比大漂亮好多了，以后我得好好跟着熊猫混。2016年10月，老杜访华期间与熊猫谈成了很多合作，熊猫提供了240亿美金用于小飞的基础设施建设，以便于更好的参加到一带一路的贸易中来。到这里，南海对峙引起的危机以及危机后的处理基本完事了。那咱们来看看这个时候熊猫在南海是一个什么样的局面。前边咱们讲过了，4大群岛中，东沙被台湾省控制着，中沙和西沙都被熊猫掌控，并且在西沙建立了3沙市，管辖范围是西沙、中沙和南沙。南沙群岛里边，除去小飞、小月、小马、小来他们占的那些岛，熊猫占了多少个呢？一共是9个，分别是永暑礁、主碧礁、美济礁、赤瓜礁、华阳礁、南薰礁、东门礁、太平岛和中洲礁。后边2个太平岛和中洲礁目前是被台湾省持控，熊猫也没急着收回。实际上熊猫掌控的就是前边的7个，从名字上也能看出来都是礁，因为南沙确实离咱们的陆地太远了，以前海军实力不行，所以熊猫来得晚，条件好的一些岛都被小飞、小月他们占了，只能占这些礁。但是呢，这些年熊猫发展的快，这些礁进行填海造陆以后，实际上的面积已经远超其他几家，比岛还大。只不过熊猫是最讲道理的，礁就是礁，虽然它上面有机场、有雷达站还有导弹，但是它还是礁。那咱就一起来看看这些礁到底有多大。永暑礁面积 2.8 平方公里，上边建有机场，机场跑道长度3160米。主碧礁面积 4.3 平方公里，机场跑道长度达到3250米。美济礁面积 5.66 平方公里，是南沙群岛里边最大的一个，机场跑道长度2660米。从地图上可以看出来，这3个礁正好形成一个三角形，互相拱卫，可以起降大型的运输机，比如胖妞运20，六爷和其他的战斗机更是不在话下，并且都部署了红旗9防空导弹和鹰击12反舰导弹以及雷达站。这3个岛就相当于3艘固定的航母，直接就稳住了南海的局势。鹰击12反舰导弹射程约500公里，从地图上画个圈就能看到，基本覆盖了南海南部的整个海域。大漂亮家的航母只要进入南海，就在监控范围内。航母最怕的是啥？就是暴露位置。一旦位置暴露了，那这熊猫的东风快递眼里跟火把子差不多。之前咱们讲的南海对峙，大漂亮航母为啥退走了？小道消息说，就是因为位置被熊猫锁定了，再不跑就得变潜艇。剩下的4个岛虽然小一些，面积都不足1平方公里，但是也都有军人驻守，并且有雷达站。只要有雷达，探测效果就杠杠的。因为陆基雷达探测功率比海基和天基强多了。这7个礁就像北斗七星阵法，南海完全在熊猫的掌控之中。从永暑礁上，雷达就能探测到正母暗沙的情况，甚至覆盖小飞北部的航道。有了这些礁做基地，加上熊猫在海里部署的固定式海底声纳阵列、无人潜航器探测系统等，配合反潜机，形成了立体的反潜网络。大漂亮家的大黑鱼来南海搞事情，也逃不过被红烧的命运。毕竟抓鱼摸虾这事儿，熊猫家的人都很喜欢。填完这7个人工岛之后，熊猫在南海就没有再继续填岛了，因为战略已经达成，暂时不需要再填。讲到这儿，南海仲裁案以及它的影响基本讲完了。通过长期布局，熊猫已经扭转了在南海的不利局面。虽然近2年小月小飞还在南海继续闹，但是总体上掀不起什么浪花。熊猫之所以没有彻底把他们赶走，也是有长远打算的。咱们应该能看到，熊猫家高层在干什么事之前都会经过深思熟虑。比如说南海填岛这件事，熊猫家很早就开始布局了。2006年的时候，在珠港澳大桥开始打桩的时候，同一时期就在南海这几个礁围堰下桩了。但是你看熊猫它宣传了吗？没有，它从来都不提，它在等一个合适的时机。等到3年之后的2009年，世界金融危机加上大漂亮想从阿富汗这个帝国坟场撤军，大漂亮它就有求于熊猫了。然后2014年克里米亚危机，大毛被欧洲制裁，大毛也有求于熊猫了。这个时候时机就成熟了，熊猫开始了开挂式填岛工程。短短10几个月，这7个人工岛就这么水灵灵的长出来了。大漂亮都看傻眼了，我靠，这些活要是让我家那些红脖子来干，没个20年都干不完。所以说啊，永远不要怀疑熊猫高层的战略眼光，那都是在大气层的高度，
甩西方这些领导层800条街。好了，南海的事儿就讲到这儿了。那有朋友又要问了，那大漂亮在南海吃了个哑巴亏，她能这么就算了吗？那是不可能的。大漂亮那个尿性，3天不找茬她就浑身痒痒。她又把目光转移到朝鲜半岛去了，一场半岛危机即将上演。